庆祝 Lancer 荣获雅虎风云车大赏，36期零利率实施中。笔电大厂惠普呢是最新推出了全新 Intel 平台，搭载了 USB 3.0的影音笔电，拥有4颗喇叭，强调立体的音色感受，而且还特别请来和徐若瑄有明星脸的辣妹 DJ 来吸引消费者的目光。而面对平板电脑来势汹汹，惠普南亚区的副总裁麦荣良也表示，不担心平板电脑会瓜分笔电市场。长长的头发配上纤细的身材，还有一双大眼睛，这个和徐若瑄有几分神似的女 DJ， 在 DJ 台前即兴来段混音技巧，一点都难不倒她。笔电大厂推出音效笔电，力抗平板电脑崛起，搭载英特尔最新平台和下载速度比以往快上10倍的 USB 3.0，还有4颗专业喇叭。音乐啊，然后那个荧幕呈现出来的感觉，就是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影音效果很好，它可以让我看高清的影片。和苹果改版的新笔电 MacBook Pro 比一比，音效笔电萤幕15.6寸，比苹果大一点，重量和苹果差不多，售价却比苹果更便宜，约5万元。苹果电脑 iPad 2在3月初亮相之后，研究机构普遍预估传统笔电成长空间将再度被压缩。不过业者并不担心，不同的那个 form factor 是不同的应用方面的需求，所以平板当然本身有我们也有商用的平板，我们也有家用的平板。平板电脑来势汹汹，也让笔电大厂挖空心思推陈出新，吸引消费者目光。记者吕培军、谢永祥台北报道。而更会抢钱的就是韩国天团少女时代，这回有新的广告要推出了。